肠内长满了瘤，我们不能做切割的手术，只好把它又缝合上。小梅，嗯，我好想要一束花，帮我去买好不好？好，选漂亮的。好。你们都知道了。志伟，嗯，好不好看？真美。嗯，小梅，嗯，相信我吗？最美最迷人的女孩子，我能有你是上天的恩赐，以后你要回家住。嗯，
为什么？伯父伯母对我们太好了，我们不能这样伤害他们。回去住，我一定会去找你的。好，你发觉没有，他们好喜欢你。早有你多好，在孤儿院长大，从来不晓得自己的父母是谁。伯父伯母对我好，我常忍不住想抱着他们哭。傻瓜，以后他们会对你更好，我都要嫉妒了。小林，你真的要相信我，那天你跑走了，我突然不想活了。对不起，我以后再也不会这样子了。还记得我们喜欢的徐志摩的那首诗吗？记得。开刀前，我突然想把它谱成一首歌，把它送给你。去拿纸笔来。好。那。志伟，医生说现在不能喝果汁，要等你伤完全好了才能喝。哥呢？我好喜欢这首歌，这次出去演唱，我一定要每天都唱一次。哎，我发现一件好奇怪的事，为什么每一个人都怪怪的？好像什么事要发生一样。什么事呢？哼，他们一定以为你病得很严重。怎么可能呢？志伟，志伟，志伟，
时候，亲爱的，别为我唱悲伤的歌。我分手记得你，我也许把你忘记。